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笑、爱吃、爱奋斗的春红。新刷到我的朋友，不要忘记点赞加关注哦。今天在京南区的大集，这个集呢，我已经连续3周过来了。今天啊，天津温度还不错，但是呢，大风天气，尤其是到下午这个3、4点钟啊，大风呼呼的。我刚才其实摆了一会儿摊儿啊，然后这个摊儿都要吹飞了，我的眼镜布，然后我的就是给别人看的那些纸啊，包括我准备的一些药盒，全部都吹跑了，差点连我的摊儿上的眼镜啊什么那些宣传东西全部都掀跑了。所以说我刚才啊摆了一会儿摊儿，然后我就说我过来逛一逛吧，把那个摊儿暂时的收一下，然后过来看一看其他的这个摊位上的人。其实今天这个天气的话，又是一个周六，按理说人群不应该只有这么一点点的啊，应该是蛮多的。但是可能因为风比较大，所以说还是影响今天的这个人流的。这是啥？因为摊位费吵起来了。跟管理人员吵起来。都是放着，这合理，对吧？对，它合理。对吧？看着啊，多有意思啊！这咋了？吵起来了，跟那个管理人员。他不要那下少多2米10块钱。2米10块钱，不干了，走吧。走，你不走嘛？你不买走嘛？走吧，走就等着啊。快，是得等着啊。风实在是太大了啊！眼镜儿，我都上腿了，不上腿压不住了，要吹跑了。今天风太大了，谢谢您。您可以试试的，免费是免费带的。哎呦天！看看这风，我这摊儿太小了，我都拿腿压着，不然的话摊儿都飞了。今儿风太大了，都吹飞了。来，给您这个姐姐，给您个药盒，您看一看，那是100度的。哦，是吧？那您看看。好，找您钱，拿好装起来吧，给您。啊，对呀，给您搁个袋。来，好，找一下钱啊。哎，好嘞，哥。太可爱了，冻得瑟瑟发抖。您试试啊，眼镜、老花镜都10块钱，可以免费是免费带啊。哎，好嘞，因为没度数。好嘞，你慢走啊，哥。啊，有，都10块，可以试试看啊。给您这个哥，这个。哦，好的，不一样，您得自己试。从100度到400度的，您自己试试看哪个看得清楚，然后又不累眼就可以了。对，来俩300的，好嘞。您扫码还是现金？好嘞。对，300的，您拿出来，这不，这没了是吧？卖了，您试吧，您拿出来试。有呢，收完了。都10块钱。哎呀，好嘞，行，慢点啊。不行，晕就度数有点大了，那您就150的试试。头晕就证明度数有点大了。哎，好嘞。加了好几个。今天风还是挺大的，现在下午3点钟，然后感觉风稍微小了一丢丢，所以呢，陆续开始上了一点点人。但是作为星期六的话，这样稀稀拉拉的人群还是有点失望的，因为这个大风天气，可能很多人也不愿意出来了，都窝在家里了。但是其实天气还是可以的，因为还是有太阳的啊。您随便试。风太大了，就是有蓝框跟黑框的区别。姐姐拿了个100的，慢点啊！天哪，你也扫码啊？啊，这儿呢，我给您放这儿了，哎，好嘞。来，您拿着，这个是您的。空了啊，看到了，您那儿成功就过来了。好嘞，您慢点啊。哎，好嘞，您先把眼镜拿好，我找您钱。还找错钱了，第一次。姐姐来了2个，找了90，姐姐再给我10块，谢了啊。都10块钱，钱都给姐姐吹飞了，你想想这风有多大。好嘞，拿好啊。来，好，哎呀，钱又飞了，一会儿给你找去。好，找您。关键是风太大了，现在。
好嘞，刚好啊，谢谢姐。今天风实在是太大了，吹得我形象全无啊，头发都已经垮掉了。刚刚我后面的大哥说收摊了，4点了。我说你真的假的？你看都开始行动了。看来今天风真的是太大了，平时他都是坚挺到这整个大集都没人了，他还在这儿挺着呢。今天的风确实是挺大的啊。不但我这个小摊儿差点这个吹飞了，东西都飞了就算了，连我顾客姐姐的钱都飞了2个，就是在给钱的过程中钱都已经飞掉了。所以今天啊，本来以为这个生意肯定垮了，但是感觉还行。目前为止呢，大概摆了1个多小时的时间吧，然后呢也卖了有个20多个吧。看看今天最后的一个战果。这个又来客人了，我先接待一下，一会儿继续跟大家聊。手摊我今儿出消费去。对对对，出来消费了，这钱还是得花掉的啊。现在已经消费95了。嗯，好嘞，哎，好嘞。哎，50的是吧？好，给您找。多少钱？哪个？这是5一斤半，这都17一斤的。哦，我来点这种的。10块钱的小鸡柳，准备上车吃一吃，绝对是不辜负我这个爱吃的，哎呦妈呀，人设，对不对？好香！你别说，这小鸡柳还挺好吃的。它是买15块钱，然后买1斤送半斤，我就要了10块钱的。他说我吃亏，我说那不行啊，我一个人吃不了那么多呀，所以说我就买了10块钱的，然后在车上，偷吃。反正我基本上每次赶集市啊，看到好吃的完全忍不住，好香！我今天风又大，我先在车上吃喝。哎，好嘞，您拿好，好嘞呀。刚刚又忙了一小会儿，我旁边卖一份的大哥4点就撤退了，我呢又坚挺了一下，现在已经是5点钟了，那还别说，坚挺这1个小时还卖了100多，所以今天的战绩呢将近400块钱，还是挺满意的，超乎我预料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今天风这么大，我刚开始摆摊的那个半个小时啊，我就以为今天肯定垮了，我心想了，要不然就卖个10几个、20个，估计就已经偷着乐了。但是最后的这个结果啊，还是比较开心的。其实，很多人都讲啊，这个摆摊儿很辛苦。其实，怎么说呢？如果说是那种专门摆摊的人啊，确实是，但是如果说是像我们这种就是兼职的吧，感觉还行，没有那么累，因为就是比较自由嘛，也不是像他们那种就是早晚都赶摊的。像今天我摆的是一个下午的集市嘛，从2点一般到6点钟。那早上其实也是有早集市的，那种职业摆摊的叫练摊的大哥们大姐们都是从上午赶一个集，下午赶一个集，所以也会比较辛苦。那我就是还好吧，反正赚一些这个多余的这个零花钱也是蛮开心的一件事情。那我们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喽。如果喜欢春红的小伙伴，一定不要忘记给我点赞加关注哦，爱你爱你爱你哦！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